大家好，前面呢我给大家介绍的就是说十而九十种，我们有很多有经验的长辈经常看到宝宝有不舒服，说咳嗽了，然后呢比如说发烧了，然后呢呕吐了，腹泻了，或者是大便不下来了，哎，就会说吃多了。那么今天这个环节我就要给大家讲讲我们宝宝吃多了有几种情况，其实有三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一次吃多了，第二种情况是一段时间吃多了还有发烧的可能，第三种呢就是吃多了还有吃的凉了，就是这三种情况。这三种情况呢，首先我们要教给大家去鉴别，鉴别完了之后还要告诉大家用什么样的食疗方法帮助我们宝宝解决这些困难啊。首先我们来看第一点呢，就是一次吃多了。一次吃多了呢，我们是有表现的，比如说这个宝宝平时是一天一次大便吧，但是现在呢三天一次大便了，这第一点啊，大便呢天数给拉长了，是吧？第二点呢，因为他不大便，他的舌苔肯定是厚的，所以让宝宝吐舌头。如果是呢大白舌啊，就是舌苔厚厚的，出来那个舌头上面的厚厚的舌苔啊，这就是食重了。而且呢还有口气，就是口臭了啊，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呢是吃多了以后他肯定睡眠就不好了，他撑得慌啊，所以他睡觉的时候爬着睡，而且是翻来滚去的，这是第三点。第四点呢就是手心非常的热，而且手心比手背去热，你一摸，哎呦，手心好烫。我刚才给大家讲了四个方面，只要有一项或者是几项符合这个条件，宝宝就是吃多了，那这就是一次吃多了。那么一次吃多了，在这个吃多的过程当中还分呢，是肉食吃多了还是杂食吃多了呢，是吧？好，那么吃多了呢，这一次吃多有两个方面的情况。第一个，肉食吃多了怎么办啊？肉食吃多了既然具备了这四项当中的一项或者几项啊，那怎么办？肉食吃多了，一次吃多了，用大山楂丸，以前给大家讲过吧，大山楂丸啊，山楂消肉食的速度是非常快的。那么对于杂食吃多了怎么办？杂食吃多了就是焦三鲜。焦三鲜是什么呀？里面就是有山楂，有山药，有麦芽啊。山楂都是炒的，炒山楂，炒麦芽，还有呢我们说炒山药，用它们呢就给宝宝去煮水喝，就能够解决问题。可是我们有些家长说，哎呦，我的宝宝吃多了，他知道他吃多了，但是家里有没有这些东西，看见他撑得很难受，你说让他晚上也睡不好觉该怎么办？那么宝宝这个时候呢还有点泻肚子啊，那就好说了，把家里面的大米拿来稍微炒一下，炒焦黄以后给他煮点汤让他喝了，依然能起到焦麦芽的作用啊，这就是能够解决一次吃多了。但是有一个前提条件，特别是比如说炒大米炒小米，这种炒的小米或者炒的大米煮的这个汤绝对不能给大便干燥的人去喝，因为它有收敛的作用，听明白了吧？好，这是一次吃多了。好，接下来介绍第二种，也就是一段时间给吃多了，宝宝可能还会有发烧的这种迹象，怎么去鉴别呢？第一点，他的肚肚滚烫，就是小肚肚非常的热，我们做家长的一摸他的小肚肚，比如说我们的肚皮外面都是好像是凉硬硬的，是吧？他就是热了，哎呦，这就不对了。第二点呢，就是他大便又干又硬，而且还臭了。那么第三个方面呢，如果一受外感，就是外面稍微受点凉，马上就嗓子疼，而且咽喉肿痛，这就是你一段时间吃多了而且有发烧的迹象。那该怎么办呢？前面呢也给大家讲过了，我们一次吃多了大山楂丸，后来杂食吃多了，那你这个肯定跟杂食吃多也有关系吧。我们可以给他用萝卜山楂煮汤喝。这萝卜山楂啊怎么个用法？第一个，萝卜呢可以切成丝儿，山楂呢可以用十克，陈皮用六克，也可以选择比如说山楂也可以用九克，然后陈皮呢用六克，这里面呢我们还可以再加点其他的也可以啊，这样给大家给宝宝去煮一下，煮上它五到十分钟，然后去喝这个汤，能够很好的去宽肠通便，很快的消除它的肚子的胀，消胀通便起到很好的作用。如果达到消胀通便的效果就可以了，就可以停止，也不是让天天去喝。那么对于我们带宝宝的家长来说，能够想让宝宝健康快乐的成长，就不要让他平时随意的乱吃一些东西。那么第三个呢，就是
即使就是长时间吃的多了，然后呢又受凉了，那这个该怎么办呢？健胃消食片，其实健胃消食片呢就比较适合于这种既吃多了又受了寒凉的这种肚子腹胀啊，而且不舒服、啊、这种情况。所以呢，以上给大家介绍的三种即食，一定要给自己的孩子辩证清晰，让我们的宝宝能够快乐成长。好，谢谢大家。